啊！哈哈哈哈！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啊！Yeah！ 啊哈！啊！哈哈！大爆头看点子在那。
啊！End。203，该来的总算是来了。蘑菇溜哪路？哈哈哈哈！真是想啥来啥，想吃奶来了，妈妈。想娘家人小孩他舅舅就来了。紧3天慢3天，怎么不见天王山？野鸡闷头钻，哪能上天王山？地上有的是米，乌鸦有根底。外国按摩了，他房上没有瓦。非否非否非否，谁的谁的？一座玲珑塔，面向青山，背靠沙，并肩子。报个万。5月万上胡下标，胡标，你就是胡标。在下刘长贵，报号大马子。哎呀妈呀！你就是北满绿林道上鼎鼎有名的大马子刘大哥，威虎山上的营门梁刘大炮头，哈哈哈哈！并肩子是我。啥叫踏破铁鞋无觅处啊？早就听说了，刘大哥在崔三爷身上前打后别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见着了。大哥兄弟，我初来乍到。不懂规矩，要是能在威虎山上挂住，一定给刘大哥牵马坠镫。好啊，门槛子给你准备好了。我刘大马子给你掀门帘，好交代，方便错不了钉尖子。